元旦迄阵寒流，毋但害真侪鱼仔拢寒死，家己的冬节毛上摆蚵仔病，互大风吹歹，蚵仔损失是真严重哦，差不多损失550万块，嘛已经提报中央来请求补助。县政府嘛呼吁讲，这2天的寒流，若个造成损失，因接到通报，就会随派人去现场了解。这摆去走错，这摆霸王气流去走差不多20米。饲蚵仔人看到沙洲顶悬客舱受损的蚵仔皮，几啊百万的损失，互因买哭无目屎。元旦期间的寒流，互全台湾气温下降，天气寒加上风影，互蚵仔全拢散皮巴。对寒流来的透风嘛，互家己当少的蚵仔皮受损。有损着哦。大人都袂大。 正常的蚵仔皮应该伫海上，但即马煞看到有几啊皮倒伫沙洲顶面。元旦的寒流，互家己沿海出现9级以上的阵风，互家己当少的换线顶洲南边的沙洲刷为几啊10公尺，连带造成蚵仔皮客舱伫沙洲顶面。农业处甲渔会接到通报，赶紧派人去勘查灾情。有150桶的牡蛎啊，它已经完全被沙洲来埋没损失。那另外也有220桶的科棚的设施啊，也有部分的损毁。那总损失金额啊，大概在550万左右。那县府这边呢，后续会依照天然灾害救助办法的相关程序啊，来将这灾情提报给中央。根据农业处统计，全家己有差不多11000个蚵仔皮伫饲蚵仔，这几天阁有一波寒流。农业处表示，这2天的强阵风在继续，饲蚵仔人无法度出海。后续等天气海上较稳定的时阵，因出去作业了后，若有通报灾损，会阁派人去勘灾协助提报。记者陈焕武、面交县嘉义报道。